潘达头条挖出了一则十分离奇的盗窃新闻。据说知名女星祈福在光天化日之下被偷了7根新鲜竹笋，竟然她还没有发现。欢迎走进祈福丢笋案。从祈福的家用监控仪中，我们不花一点力气就能看清，这是一双柔弱无骨、十指纤纤的手。不难推测，这是一双女人的手。没错。可是为什么这名女子要偷竹笋呢？幕后指使又是谁呢？会不会是团伙盗窃案呢？这系列问题都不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话题，我们只想弄清楚一个真相：为什么祈福看不见自己的竹笋被偷？是的，有一个不成文的传说，大熊猫经常熬夜，不仅黑了眼圈，还弱了视力。可他们为什么不戴个铅度眼镜呢？一个红又大的苹果被扔了出来，欣荣也确实闻到了宝贝儿的气息。听说今天有苹果吃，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苹果在哪儿呢？传说中的苹果在哪儿呢？很显然，欣荣并没有看到苹果的出现，更没有看清苹果的运动轨迹，所以这个孤零零的大苹果就在这儿孤零零的待着。骄傲小朋友准备独享大澡堂，迈着小短腿，哼着小曲儿，无忧无虑地开始涉水。此时他的内心是多么的放松，直到走到篮球跟前，才发现这个神秘的物体。我勒个神啦，吓了说道一条。其实说实话，由于小编被大熊猫油亮亮的黑眼珠子所迷惑，并不相信他们是近视眼。乌溜溜的黑眼珠和你的笑脸，怎么也难忘记你容颜的转变。这双眼睛里明明就装着世纪难题。我是谁？我从哪里来？要到哪里去？也许大熊猫的确看不了那么远，视力也并没有那么好，但他们的眼神里有着一股神奇而强大的力量，牵动着饭团们的心。每一次与他们的对视都能被迷倒。不说面对面的临界制对视，就说隔着屏幕看直播吧，多少路人粉们是被他们的眼神所吸引，从而转换成女友粉、真爱粉、亲妈粉的。大熊猫也善于和广大粉丝用眼神交流。他们直溜溜地盯着摄像头的方向，有的眨巴眼睛，有的就是在比赛谁眨眼谁就输。不管他们是真的能看到那么远，还是在放空思考雄胜，但眼神确实很撩两脚兽呢。有网友说，白天上班太辛苦，晚上回来看滚滚，常常会被他们的眼神融化，心情很放松。也有网友说，如果时间是 X 轴，空间是 Y 轴，认识你正好是 X 与 Y 相交之际，你回眸一笑，我驻足停留，一切都刚刚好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熊猫那些事儿。你被大熊猫迷倒了吗？迷倒就要点赞哦！下周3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妹妹最温柔，真的没瞧过这样的。这个拿路口的人他是，哎呀，他不对的哦，那这个都有这个，实在很细，不要瞧这个家，路口的这还是瞧这个。